热血制造最强频道 passiontimes.hk。 今天我们热血公民来到湾仔警署总部，我们是要严正严重的谴责香港政府就住一个铜锣湾猪跌的事件冇加人命。现在种种的表面证供都看到，包括你的妻子，我们很有思疑和很有可疑去怀疑，其实是公安的人员共产党直接跨境犯罪，不是跨境执法，是跨境犯罪，令到香港绑架拐带我们的香港人。而台湾书店的上下的员工是涉嫌失踪，但是我们香港的警察，我们的政府是敷衍失责，用一个漠视甚至完全是卸膊的态度，不敢去面对共产党在香港跨境的犯罪。所以我们今天来到湾仔警署，是谴责警方就住这件事件上面草菅人命。另外就是我们要求香港警察，我们的警队去回应一个问题，为什么一个女仔在金钟路粉笔字写字你要出动重案组，为什么有人讲粗口闹梁振英，你同样出动重案组，但是在今次铜锣湾书店上下被绑架接连失踪的事件，你是由这个失踪人口调查组去处理。所以我们要求我们等阵，我们会有几位热血公民的成员尝试去入这个警察的总部，去这个 PPRB 公共关系科，我们希望得到一个香港市民都是满意的答复。答复的就是为什么你们在占领的时候会愿意出动特准部队拆铁马，用重案组去拉粉笔少女，但是现在是香港人接连失踪，共产党跨境犯罪，你们是会用这个失踪人口调查组当作敷衍了事？我们想到一个问题，我们交税是什么？香港人交税要喝完水，冇晒生活的保障，甚至现在这个生命安全上面随时有共产党有疑似公安的人员可以去你办公的地方拉你捉你走绑架老人勒索，但是我们的香港政府，我们的香港警察是完全没有任何对我们的保障，而公开交代回应都没有。等阵我会同几位热血公民的成员尝试入去警署里面，希望得到一个满意的答案。谴责政府草菅人命，谴责政府草菅人命，彻查李波被老射箭，谴责李波被老射箭，谴责政府草菅人命。